再有一个呢，就是大家没有过那种种植盆景或者说洗根换土的经验的话呢，咱这个视频咱就仔细的看一看您是否具备这些个点。那很多的话老师问啊，冬天可以换土吗？啊，这个概念很笼统啊，冬天对我们来说照样可以换土，照样可以洗根，照样想怎么弄就怎么弄，对吧？你像我这个呢，是之前上一期的时候给大家拍视频的时候，是一个从淘店里面花17块钱淘来的一个木本海棠。那很多的花友老是问我，桂花可以洗根换土吗？茶花可以洗根换土吗？杜鹃可以洗根换土吗？我跟大家说一下，有几个点不建议大家洗根换土。一个呢，就是你在养护环境过程当中，你家里面比较冷，老是处在15度以下，不建议大家洗根换土。如果说家里面还过于干燥，就是你家里面那个空气湿度甚至说10-20，家里边齁干，是吧？要么就是整不明白没什么时间的那种臭宝呢，不建议大家洗根换土。那像什么时候可以洗根换土呢？你像我们自己有棚，对吧？有棚，然后温度很可以，即使是冬天它不会受冻，再加上空气湿度很高，就算是当成扦插一样来做照样能够成活。它为什么洗根换土它就不能活了呢？对吧？所以说大家要分清楚这些事。还有一些事呢，就是大家在买到的一些个植物啊，上面有很多的花苞啊，你比方说刚买回来的杜鹃花上面满满的都是花苞，可鲜艳了。比方说茶花，您这种就不要折腾了，你这种如果说折腾的话，它就容易什么呢，把那些花苞都给脱落了，再如果说再不扶盆的话，方方面面就不好了，好吧？再有一个呢，就是大家没有过那种种植盆景或者说洗根换土的经验的话呢，咱这个视频咱就仔细的看一看您是否具备这些个点。好了，第一步呢，咱们就拿到了这个，我手里面拿的这个也有花苞，但是呢它是这种休眠的，休眠的有的话我理解不了是什么意思，就是怎么着呢，这种来的时候呢就已经处于一个睡觉的一个状态了，就睡着了，它已经陷入深度睡眠了，等到它睡醒的时候它会发现，咦，哎，不知不觉它就转移了，知道吗？在睡觉过程当中它就产生了一个浮盆，好吧，简单的说一下。然后呢，咱们要作为一个轻微的修剪，大家一定要了解啊，稍微修剪上面的枝条呢，是为了减轻根部的一个负担。你像我们这个的长寿冠，它这个总的来说呢太长，我想给它剪短一些，这种剪短一些，稍微控制一下长度，对吧？如果说大家去买到那种你自己的花也好，你比方说有的花说啊，老花艺，我的这个栀子花可以去洗根换土吗？我也是总是跟大家说，你洗根换土啊可以，但是您要适当的给它减轻一下负担，好吧？不要让它过于那种枝条太多，把这根也剪了吧，这个是一个交叉枝，重叠枝，好吧，就简单的弄成这个样子，再去给它入土。那洗根换土的一个第一步操作呢，就是把原本的土给抖掉。很多的花友呢，就是说方便这个给现在咱们换到的一些比较好的土壤呢去结合。第一步呢，抖掉，你也可以用水冲，也可以不用水冲。那么呢，咱们第二步呢就是入盆了。入盆的话呢，不要埋得太过于深，不要选择那种太过于大的花盆，不利于它的一个发根。您看，可以看，这样是吧？先让它发出根来再说，也可以找个大一号的，太小了也不太好操作。好了，咱们找了个略大一号的花盆，这样就差不多了。然后呢，不要用那种很深很深的花盆哈，那种不适合种花。虽然说是根系往下长的，大概就这种感觉了。接下来呢，加入一部分底土。您洗根换土，我还是再给大家强调一下，你看一下家里的温度。你如果说是两广地带的花友是吧，你们那边很温暖，这个可以。你像你北方的花友的话，说我家里边有暖气，我可以那么弄吗？你有暖气可以，你得有时间，你得具备那个很温润的条件，能够保持家里面就是扦插都能活。你如果说有扦插的经验，你这么洗根换土它妥妥的准没事。如果说没有，你也可以尝试一下啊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往那个根部敷一些土。很多的花友就是很敷皮潦草的去种一些花，它根部都空着根呢就种下去了，感觉自己就很用心了，其实您没有给它种进去根系里面，弄上土，把这个根系里面给它裹上土哈，接下来种下去。重要就是说不要埋得太深，不要埋得很深哈，埋得很深可不行，好吧？现在咱们稍微压实一下这个土壤，不要用肥料了。您可以呢在浇水的时候用一些个你像101之类的一些个能够唤醒植物的那些个，可以，好吧？那咱们就弄完了。用盆呢不要太深，尽量的要透气，因为长时间的一个积水沤根呢不利于它的发根，还会烂根。
用土呢，尽量选择一些松软或者透气的，这样更利于发根。我们家这种呢，是我现在用到的是泥炭土，非常优质的一款土壤。当然了，大家也可以用椰糠啊，或者珍珠岩制石让它发根啊，去蚕板也好。不过这种土会更好一些啊，也是经得住考验的。不要用肥料，接下来呢，浇一遍透水，一定要放到一个空气比较温润的。我们有大棚，如果说有的话说我没有大棚，你没有大棚，你看这个是什么？没有大棚，你可以像我这样你自己做一个。有的话说一层都不往的，那你就再做一层。好吧，有的两层还不完呢，那你就往里边点个炉子。你既然想养花，就这么折腾，是吧？好，接下来呢，咱们放到这种棚子里面呢，或者是放到我前面那个棚里面，我这边我就不放了。这个主要是给大家做的一个模型，确实保温不好，我就会放到前面，浇一遍透水，不用什么肥料，什么都不用，让它自然的苏醒就好了。那冬季整个的裸根换土的一个视频呢，就简单的到这儿了，给大家总结一下。首先第一点，你买到的这个苗子是什么样的，你像我们那休眠的可以，带着花苞的枝繁叶茂的不建议大家这么操作。如果非要这么操作，你必须把所有的花苞给它去掉啊，然后呢去弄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自己家里面的一个温度了。如果说家里面没有棚子，自己做一个。如果说家里面温度很好的，您可以这么操作。再一个呢，就选择盆子不要太深，选择土尽量的松软透气，可以以这种泥炭土作为一个优选，不要用肥料，什么都不要用，让植物本身自己去哎，唤醒自己，让它自己去苏醒，自己去生长，这样素土入盆会更加利于发根。接下来呢，我们会浇一遍透水，放到我们前面温棚里面，这样的话成活率会更高。你也可以自己做个棚啊，别总是说抱怨。一个成功的人是不会抱怨的，臭宝，我七年养死那么多花了，我赖谁了？我谁也没赖，我赖我自己。哈，我老黄一养花最专业，希望这个裸根换土的一个视频呢，能够帮助到大家。但是大家也不要盲目的去操作，尽量的呢在春天去那么做。咱们下期再见，不见不散，拜拜。